孩的故事，你听我说。一个人的时候也会常常发愁，从不低头，藏在坚强背后，像刺猬一样收起了所有温柔，只是想保护自己，远离成长的节奏。女孩她悄悄地走，渴望遇到个星球，那里有她的朋友，每天都喋喋不休，游戏水长流，和几片白云悠悠，快乐天长地久，要什么功成名就。我今年刚好18，不想要交新朋友，我的脾气有点怪，对人说话有点凶，你不知道吧，其实我也会害羞，你经过我的书桌时候悄悄抬头。嘿，吴景浩。夏天的同学走过操场，跳着笑着唱着歌，午后的阳光要配奶茶喝养乐多，化学作业早不知道去哪儿了，有了你以后梦到的世界都是彩色的。你没事吧？王亮跟我分手了。你们俩感情不是挺好的吗？其实一开始我被分配到这儿的时候，我也是这么劝自己，我觉得距离不会是问题的。可是两个人长时间的不见面真的会有问题。教学生真的很费心力，当我遇到困难，我遇到瓶颈的时候，我就是想找个人说说话，都没有。我才发现我的感情观没有那么伟大，我最需要的就是陪伴。那天王亮跟我说他心里有别人了，那一瞬间我竟然一点反应都没有，可是我现在还是哭了。谢谢。谢谢你，姚老师，愿意听我说这些不相干的事儿。别的我也不会，陪伴我还行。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的意思是，你要是需要有人陪的话，我就在你身边，
描越黑了。越描越黑。我是说，你要是想找人说话，我就在这儿，你跟我讲就行了。谢谢。吴景浩竟然把座位换回来了，他到底为什么一定要跟我坐？这个人一定是天蝎座，看不透。不对，啰嗦起来又很像是处女座，组织活动的时候又像是狮子座，知道很多没用的知识，这又像是水瓶座。总结，吴景浩是个怪人。怪人。来，第一排的同学上来拿卷子。上课之前先说一件事儿啊，马上就要考试了，这次考试非常重要。从现在开始，大家一定要全力以赴，啊，认认真真进入到学习的状态，不许偷懒，啊，有什么不懂的问题就问，听明白了吗？好。大气中存在一种潜在的温室气体 SF， 大气中存在一种分子中。休息会儿吧，我看着都累。哎，我这题还没看完呢，0.1。我要学习。这不像你啊，怎么变得这么爱学习了？我就是这么爱学习。看来我对你的影响很大嘛，孺子可教也。是我影响你，好吧？我记得吧，我刚来这学校的时候，你就跟个书呆子似的，只会学习，就连被欺负了都不知道还手。这是我不跟他们一般见识。不过你以前可没现在这么烦人。不过。我更喜欢现在的你。那还不是因为你啊。你什么意思呀？你变这么烦人还怪我？怪你？你看你把我打傻了，没人教你做题了。我爸说我这次平均分要提高100分就帮我个忙。100分很简单啊。你别站着说话不腰疼行吗？我教你，只要你肯努力。真的？那你给我讲这题。这道题很简单吧？你看，考察了原子结构与共键性的性质，由提议及复电性的数据值，三氧化钠中含氧的共键。把你英语笔记借我用一下。干嘛？我把颜料弄到小贝的笔记本上了。你怎么变成这样了？我得重新抄一遍啊。拿去吧。谢谢航子呀。那是我的笔记，你怎么这么自觉啊？所以呢？好了。五，补习计划，物理、英语。哎，吴景浩，你英语笔记得借我用一下。好。
怎么不见了？你忘了你借给张凡了？那是你借的。哦，那怎么办啊？走，咱们去画室找他拿去。快点，快点。哎，终于抄完了。检查一下。是你们俩啊？英语笔记抄完了吗？抄完了你给我吧。正好抄完了，给。小贝知道他笔记在你这儿吗？不知道，你先别跟他说啊，我自己跟他说。哎，依依姐，你回来了！哎呦，这么重体力活让我来。给我，那个花卷。哎，你们俩来了？拿笔记。OK。不是，依依姐，你拿这么多东西，这是要去哪儿啊？我去画画、写生，等日出，做我的专题作业。等日出？对啊。那不得大半夜了？我开车送你去吧。哼，你那车，电动车不叫开车的。但我觉得你自己一个女孩子太不安全了吧？叫什么？啊，对，大晚上的，我一个女孩子确实不安全哦。行，你送吧。行，那我去开车去。给我，给我。哎，拜拜，走了。小女生真的是不安全。菲菲啊，我跟你说，要留意一些身边不安全的人哦。喂，你说谁呢？喂，喂，回来！叫你回去，你又不回去，还在这儿干嘛呀？我也想看日出啊。哎，依依姐，我们是不是就带了一个帐篷？对啊，我又不知道你要来，我就只带了一个。那你平时都是一个人来写生吗？是啊。画画本来就是件很寂寞的事情。那，你睡帐吧。你赶紧回去吧，时间还来得及。哎呦，你干嘛？不行，我还是得留下来。这么空旷的海边，你一个人太危险了，而且吴景浩也会担心的。我有这个，坏人是不可能靠近我的，你放心吧，赶紧回去吧。而且高中生不能夜不归宿。喂，臭小子，你不在画室，去哪儿玩去了？我今天出来写生。这么晚了，黑灯瞎火的，写什么生？我看你是去玩了吧，江叔叔。哎呀，我是依依啊，我和他在一起呢，他一会儿就回去了。哦，依依也在呢。嗯。哎呀，好的，辛苦你了。你放心吧，哎，赶紧回去吧。你再不回去啊，你爸该扣我工资了。快回去吧。天太冷了，还是披着吧。啊，我知道了，你放心吧，你赶紧回去吧。
见。来，趁热喝两碗。别写太晚了，早点睡觉啊。知道了，你也早点睡。嗯。睡觉前别忘了把窗子关上啊。知道了吧？最近怎么样啊？哦，还在医院忙楠楠的事吧？我有件事情想请你帮忙。其实这是菲菲的主意。那也是我的功劳啊。小贝，你去哪儿啊？小贝，你怎么了？你怎么一个人在这儿哭啊？我才考了500分。你考500多分还哭？那你让我怎么办？可是我原来都可以考600分的。哎哎，你看你都流鼻涕了。我是不是又说错话了？小贝，你别哭了。小贝，你看，你看地上。你上哪里学的这个？自学成才嘛，我还可以走。哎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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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。哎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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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还给你倒着走。哎哎哎哎哎，怎么样？啊，同学们先安静一下啊。一会儿要上晚自习了，都准备一下。英语老师让我过来通知你们一声。他有些事情需要晚到一会儿，让你们从那个课本上第一单元开始听单词。好。结束了。凡，你怎么回来了？你今天不用上课吗？我要是去上课了，谁给你听点单词啊？谢谢啊。来吧。哇，第一个词就是形容我的，憨嫂。哎，对了，小贝，你这次英语考多少分啊？146。146，那不都接近满分了吗？哇，那你可以报考外国语大学啊。我也有这个打算。对了，张凡，你以后准备上什么大学啊？
我想也没用啊。我爸想我留在这儿考美院。Graduate。考美院的话，那我们不是以后不能一起上课了？ Absolutely。哎，全国有那么多大学呢，我们不在一个地方很正常啊。到时候我可以去找你玩。Blackout。咱出点声音应该就不会害怕了。出什么声音啊？你们男生就会在那鬼吼鬼叫的。那要不咱唱歌吧。那这样我洗个头。三二一。若可以在少年遇见那个他，我无处安放的心，他会不会舍得抛下？那次转身却没停下步伐。若可以在少年遇见那个他，我无处安放的心，他会不会舍得抛下？那次转身却没停下步伐。若可以在少年，我会勇敢吗？放肆的对他表达最想说的。其实我一直有一句话想跟你说，如果十年后没有你，我的生活就会像现在这样。现在怎么了？一片漆黑。什么意思？我的意思是，如果时间能永远地停留在此刻就好了。我不想，我想回到过去。张凡，你没事吧？我有点夜盲症，怎么还跟个鬼哭狼嚎的？有点害怕。很久以前，我依旧这样爱着那个他。你没事了，我一直坐在这里，你不用害怕的。小白，谢谢你啊。张凡，谢谢你一直这么关心我，照顾我，逗我开心，逗我笑。我希望十年之后我们还可以像现在这样一直一直在一起。十年后我都28了。可以吗？那个时候我都该有老婆了吧。安静一点，终于找着机会发泄了，是不是？我去配件室看一下，你们小点声。景浩，是你吗？你又干嘛呀？哎呦，景浩，我夜间视力不好，你们看见小贝了吗？他不见了。这么黑的天，他一个人能去哪儿啊？你是不是又说错话了呀？我没说话呀。局长，我跟你一块儿去。哎，这他弄我呀！被张凡打击了，我
出去走走。小贝干嘛突然玩失踪啊？你还有脸问啊？我怎么了？你就不能另外找个时间跟他说吗？他今天本来就因为考砸心情够不好了。我说什么了？行了，别说了。小贝的书包还在，应该不会走远。我跟韩飞去学校外边找，你在学校里边找。穿着校服的女孩，开快点，走。怎么了？吴景豪，楠楠已经这样了，小贝要是出了事怎么办呀？吴景豪，他现在在哪儿啊？不是，先别着急，说不定他已经回学校了呢。说，喂，我找到小贝了。太好了，找到了。你来这儿干什么？有什么不开心的吗？可以跟我说呀。没有啊，我只是想出来透透气。你别撒谎了，你都哭了。阿姨，你有什么不开心的吗？我觉得我好像不是很讨人喜欢。谁说的？你成绩又好，性格又好，大家都很喜欢你啊。那你呢？我？你看，那个是北极星吗？不知道哎。泰戈尔说，如果你还在因为失去太阳而流泪，那么你也会错过整片星空。我觉得他说的很对。我最近只是因为事情太多了，所以心情有点低落，好像都变得不太像我自己了。不过现在我弄清楚了一些事情，反而觉得轻松多了。你能这么想真好。嗯，小贝被送回家了，现在你不用担心了吧？嗯，他比我想象的要坚强。人呢，就是这样，有的人看起来很柔弱，但其实很坚强；而有的人看起来张牙舞爪的，但内心却非常的敏感。说谁呢？说你呢，而且还是个窝里横。谁给你个窝？好了，就此打住，赶紧回去吧。回去晚了，你爸又要说你了。说不过我还不承认。对呀，你发信息跟我说有好消息告诉我，所以我就提前回来了，还做了几个你爱吃的菜，来。哎，这孩子，先去洗个手吧啊。爸，咱以后还是下馆子吧。为什么？你真是太难吃了。臭丫头，你爸我好不容易做顿饭，你也不知道鼓励鼓励。说吧，有什么好消息？你女儿怕是个天才，成绩突飞猛进。你看，
你答应我的事儿是不是该兑现了？爸爸早就安排好了。你不是要看到我成绩才行吗？韩飞，爸爸以前不太顾及你的感受，替你做了很多决定。爸爸现在想通了，女儿已经长大了，以后无论你做什么事情，爸爸都支持你。谢谢爸。快尝尝你酱油放多了的鸡腿。来，你也吃，快。挺好吃的。来，多吃点。考试成绩提高了100分，爸爸竟然不再反对我去见楠楠，一切都越来越好。星空下的